冰冰太硬了，咬不动。姐姐，我还要吃冰冰。One hour later， 果子冰冰来了，豆腐花给你，可爱的小醒狮给你，果子你快看，漂亮的山茶花，彩色山茶花通通都给你，够不够吃呀？果子，够了够了，姐姐赶紧吃吧，嘿嘿，好喜欢呀！终于吃上冰了，要怪我了，你这小嘴挺厉害的呀，都不怕被牙呢，嘿嘿。咬不动了吧，果子，就是有点硬啊。当然了，冰冰能不硬吗？不过吃冰的声音也太解压了。伙伴们，你们喜欢看我吃冰吗？还有最后一朵了，伙伴们也尝尝吧。伙伴们来张嘴，吃饱了，吃饱了，今天吃了好多冰冰呀，冰冰好吃，可不要贪多哟，吃了会拉肚子哟。伙伴们，我们下期吃冰再见吧，拜拜。Bye.